高雄市的市长选举一定是个误波，所有的选举的选票最终就在人心。我这一段时间来一直预测高雄市的市长选举一定是个误波，选战天时地利人和，我的对手占尽了天时跟地利，但是人心呢开始在改变。所有的选举的选票最终就在人心。也许民进党今天有好大的资源，好多好多的影响力，但是丢掉了民心，任何执政党都抵挡不住。我们看看隔壁的马来西亚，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失去了民心，失去了一切。所以我觉得这场选战呢，是我一直认定的五五坡。那议员局呢，我们每一个议员都非常的认真，都在全力以赴。我相信议员局这边呢，我们也是一样审慎乐观。